最近这2年，各大直播平台绝地而起，这其中也有不少明星也过来分一杯羹。毕竟自身的明星效应会让自己比素人直播更容易一些。不知何时，直播的风气已经渐渐不正，各大主播都在拼命直播卖货。而最近的潘嘎事件，相信大家也是没少听说。话说这2个过气明星干点啥不好，非得比着卖假货呢？被大家亲切称为潘嘎之交，这是多么戏剧性的一幕！不知何时，黄圣依那个身价数10亿的霸道总裁老公杨紫，也在某个社交平台开启了直播。不仅是造型雷人，还和素人连线 PK， 更是在直播间直接声称刷3000元就可以和他连麦。大家心知肚明，这些素人主播都是奔着黄圣依去的。满脸疲态的黄圣依还得帮老公拉票，看来这嫁豪门的日子也着实不好过呀。时隔多年，嫁入豪门的黄圣依费尽千辛万苦参加《乘风破浪的姐姐》，让自己重新回到荧屏，出现在大家的视线中。自己的豪门老公不知何时变成了那个见钱眼开，给钱就可以让媳妇儿出镜的网红达人。杨紫在进行直播的时候真的油腻到不行，压根儿就不在乎自己已婚人士的身份，在深夜和美女热聊。前一段时间，杨紫和某网红连麦 PK， 这个具有上千万粉丝的网红点名要看黄圣依。某网红对着黄圣依说：“兄弟们，赶紧来看看呀，这就是黄圣依，皮肤真白呀！你怎么这么害羞呀？你长得真好看。”黄圣依直接帽子墨镜都戴上了，而黄圣依的霸道老公杨紫却在一旁傻笑，像极了妈妈桑。人家都调戏你媳妇儿了，你还有脸在这笑呢？真的不敢想象黄圣依的老公为了钱会做出这样毁3观的事情。你以为这就完了？小了，格局小了。这件事情的精彩部分才刚刚开始。某网红脸凑到镜头前，戏谑性地说：“美女来亲我一下，亲哥哥一下。”黄圣依直接摆手拒绝，但是谁也没想到，杨紫直接拿手机怼到了黄圣依的脸上，相当于对着黄圣依直接亲了一下。当时的黄圣依并没有发飙，而是选择了隐忍。这种臭恶的场面，不知道大家能不能看得下去。杨紫整天和这样充满臭恶的人在一起，自己也不会好到哪里去。但是黄圣依的粉丝看不下去了，出来为黄圣依打抱不平，知道杨紫只是把黄圣依当做一件商品在进行售卖，当猴子一样供大家戏谑，为自己赚钱，怎么看都像是某地方的妈妈桑。如果黄圣依知道自己有这么一天，不知道当时还会不会选择做那个传言中隐忍8年的小三。只能说这一切都是因果轮回报应罢了。当时自己插足别人的婚姻，如今却沦为了别人赚钱显摆的工具。天道好轮回，苍天饶过谁？好了，大家对于黄圣依的富豪老公利用黄圣依做出这样臭恶的事情怎么看呢？欢迎大家留言评论，咱们下期再见啦！